我橱窗销售额22万件，现在还能做出短视频带货爆款的达人，就一个字儿卷。堆量是最基础的，因为你量多，它出爆款的几率就大，那工作效率就很重要了。之前我看到别的博主说自己一天可以拍100条带货视频，很多人都在下面质疑，觉得不可能。但姐妹们，我跟你们说啊，你还真别不信，这些销量高的博主最大的优势就是善于利用 AI 工具，你苦兮兮一天拍3条，多累人要死，人家拍30条轻轻松松。我自己平时会用的就是神灯素材助手小程序，它就很好的解决了带货小白们那些文案记不住啊、普通话不标准呐、拍摄不自然的这些问题。甚至你有了它，还可以做跨境带货，无痛掌握多国语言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我常用的呢就是这个 AI 换口型，你就拿着这个产品对着镜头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然后输入你的口播文案，它就能生成一条口播视频了。秋冬天的护手霜就安排它，全程不到5分钟搞定一条高质量视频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克隆咱们自己的音色，视频就更有亲和力。如果需要跨境带货的达人，它也能帮咱们创作多国语言匹配。你可以先把自己的文案翻译成想要的语言，比如英语，然后再复制到对口型功能里面的文案处，这样出来的口播视频就是英文的了。Use this hand cream in autumn and winter。如果想要对口型的效果更好，告诉大家一个我实践出来的小技巧：镜头跟人脸差不多保持1臂的距离，半身画面比贴脸特写的画面要更自然。你说说啊，别人一天顶多拍5条发5条，你一天呢能拍10条发10条，你俩谁的出单几率更大？重点是啊，它还是免费的，真是新手姐妹的福音了。